这码头就是我的角头，知唔知？因为我有老马桶，所以码头就是我的。安尼啊，我一个心肝囝呀。我若想到你这摆要出去吼，哎，我一个心肝就丢丢疼。啊，你现存药啊有扎吼？啊，吞落未？吞啊！啊，保身符有挂无？放伫裤袋内面。哦，放在裤袋内面吼。啊，搁有啊。对，我咧讲哦，你若出去吼，若碰到强盗吼，伊若甲你穿甲你举咧时阵，你就讲，好，我拢互你，唔好甲人计较哈，知无？妈，即摆什么年代还有强盗？海盗啊，敢无海盗？我咧看电影拢有迄海盗呢。那是电影，哦，迄是电影啦。那是电影，嘿。啊，非得吼，你着吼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吼。啊，出去吼，着什么代志拢莫甲人招钱。我若想着讲哦，你坐伫迄个船仔顶，四季拢无挖着地。哎哟，我妈妈一个心肝着安尼皮喘外胆的。啊，无你过去莫去啦。你前辈啊，啊无，借问一下。你小查某咧爱一个，我无无单吞落。